我们家小彤彤你长高啦。大哥，我怎么浑身发冷啊？你都好几天没好好吃饭了，是不是饿了呀？你这么一说好像我还真有点饿了。终于想吃东西了，我买的有牛蝎子，给你做牛蝎子火锅吃好不好？嗯，冬天就适合吃火锅。行，我多做点给你们加加餐。嗯，你在被窝里躺着。好。上辈子我们就在一起，缘分让我们再次相遇。小舅子，下来烧锅啦！天荒地老，永远不分。阿妹，你还冷不冷？起来喝碗姜茶。好点了。宝宝睡着啦。花光了我所有的运气，今生只为了等你。我准备好了最好的自己，今生只为你见你。我收集所有星光一片，给你。花木满路问候你，穿越千山万水只为遇见。小舅子，中午烧两个小时啊。欢迎你，今生只为遇见你。姐夫，你什么时候又买的牛蝎子？太香了！上次在天海棠买的牛蝎子吃了还可以，这次又买了几包。他家的牛蝎子真好吃，上次都没够吃。今天让你大口吃肉，实现牛肉自由。去，叫你姐出来吃饭吧。好。哎呀，哎，哎，怎么不叫咱妈来？他睡着了，我们先吃吧。那行。宝宝给我包吧。